那大家要知道，其实资讯攻击刚刚讲过，最主要就是要让这个国家或者让这个社会变得越来越乱。那这时候你语言的使用其实就变得非常的重要。如果你语言的使用不是很精确的时候，要去带风向这件事情就会变得很困难。但是偏偏中国在做资讯攻击的时候，它针对一个国家的攻击是有办法做到语言很细致的操纵，那就是台湾。因为当语言有80%以上有重叠性的时候，甚至更高的时候，它要做这个相关资讯的操作就变得非常的容易。也因此呢，台湾就变成最主要的一个实验场。中国要去操练它的所谓的资讯攻击的时候，大部分都是以台湾作为第一个出发点。那这个资讯攻击，台湾其实一直以来当然都有遇到，就像我们前面讲的，俄罗斯针对美国做攻击的时候，花了那么多的时间经营粉丝团，就是为了要去建立那个信任，信任出现了，要做攻击才会变得方便。但是中国对台湾其实完全不需要这样做。第一个，中国跟台湾的语言相同，太好操作了；第二个是我们中国有很多在地的协力者，我们有地方的公庙，我们有里长，我们甚至有黑道被渗透，更不要讲说，甚至还有学校的老师现在在帮中国收集台独分子的名单。他们在之前大外宣之前的时代，对台湾就已经做了收买媒体的动作。也因此呢，我们会看到这个中天新闻或者像中时，他们都已经跟人民日报、跟环球时报的立场几乎已经完全没有差别。因此，这样的一个资讯攻击在台湾当然是变得非常普遍。依据我们现在研究的资料显示，从2008年之后，中国对我们的资讯攻击是直线往上升。所以2009之后呢，是整个往上飙。那这个也是我们现在最担心的地方，是因为当你资源全部整合的时候，当你今天统战部跟解放军会携手合作，还加上大公司的时候，这时候攻击的模型会变得非常的完整。因此呢，地面的我刚刚讲的公庙啊什么之类的，都会全部纳进去到资讯攻击，然后再配合他们本来就有的骇客以及他们对心理学的一些知识。我这边举一个非常简单的例子，像关西机场事件。大家应该都知道关西机场事件，那时候是大家一直在讨论大阪办事处那时候为什么没有出面，为什么中国大使馆会派车把这个中国人载出来等等之类的，然后一直往前追说这个假新闻是谁弄出来的。那这个我们在之后会做很完整的说明，但是一般人的理解都以为是 PTT 上面有人专门制造了这个假新闻，所以才造成这个台湾社会的裂解，但其实都不是。这个攻击最早是从中国的微博出来的，那他从微博出来这样的一个攻击方式就非常的有效率。他先用微博的攻击制造了一个假新闻，再由中国的内部的网站制作更假的新闻给台湾的媒体抄，然后台湾的媒体抄之后再故意放上这论节目，然后放上去造成台湾社会极大的反弹，然后最后大家就根据这个议题来互相这个攻击。比如说蓝的看到这个新闻就攻击绿的，绿的里面内部不同派系的看到这个新闻也去攻击另外一个派系，那他的目的就达成了。一个单一的讯息丢到台湾，马上就造成一个彼此之间的裂解，那这个裂解本来就是他们最主要的目的。但是就可以因为他们各式各样的手法，蓝绿的对立会变得越来越明显越来越明显，然后越来越不知道其实敌人是在对岸，会一直觉得我们彼此之间才是敌人，大家对立变得越来越严重。然后我们台湾的这些中国的代理人，就是有这个专门帮中国散播资讯的，让这些对立变得更强的时候，把这个资讯散播出来的时候，台湾社会就会变乱。台湾社会变乱对中国来讲，那就是一个最好的结果，因为接下来他要打击我们的贸易，打击我们的金融系统，要断我们的邦交国，要做各式各样的攻击，就会变得容易许多。